为了国庆乡坎卡村的一个用地场，在顶个月进行地下征收的工程，挖落来一批重量高达25公吨的生铁啊，就放在地下边啊。无想到五成业者准备要搁再利用时阵，竟然拢无去咯。啊，你一口气讲吼，这吼，路上上个啥？路上上吼，地埔差啦，无水电加起来。对啦，对啦。啊，这要熟悉了。你空车去个，动车你袂当出去。一般十块半，一般十块半，用一只货车吼，搬十块半。啊，他那个时间吼，他那个时间不固定，他就是利用吼没有人啊，没有人的时候，还是下班的时候，吼去拖载。在经过追查后，英国派出所发现当时地下的承包商江头涉嫌重大，虽然一在后勤部的警方也是依照窃盗罪嫌，将两个人移送法办。我们一一清查，终于发现有一个包商，陈姓包商。我们传唤他来，他到案后，他坚持否认说，失窃那一段时间，他刚好身体不适，说把全部的工作全部给。委托给一个工头诚信嫌犯，我们一一传唤到案，我们将工头传唤到案，工头一直说是老板指使他的，啊，两个包商与工头互推责任，不过我们都将两个一并依窃盗罪嫌。移送侦办。英国派出所长陈明和表示，最近铁价小袂歹，才会引起歹徒的注意。这25公吨的古生铁啊，都85万的价值。这个如果要重新安装的话，应该要再花费新台币100万元以上啊。啊，现在旧的中古啊，依业者来讲，它应该有85万元了。这件生铁的测验，警方在侦办过程麻烦包厢，因为着癌在进行化学治疗，虽然真希望动静，不过犯案的事情确定，也是要依法来处理。记者王真心采访报道。